全球上万只的监视器遭害，就连新北市新店碧潭乔治之监视器也是其中一只。我们先来做一个实验，记得在下方做任何的动作，这只监视器的任何画面都会透过这个网站全球直播。不止公共场合在自家打电脑，住家内泡茶聊天，甚至餐厅员工点钞，画面全球24小时大公开，有些还能移动镜头，厂商商品曝光，商业机密恐怕全被看光。现在变成隐私全部都曝光了，看我的动向，看里面有没有人，而且看这种比较贵重的东西在哪里，那这样怎么办？这很危险。去年1月，台北一家重机行老板也是直到记者找上门才知道，店里16只镜头部分由保全公司云端监控，却被网站24小时直播。问题都出自这个号称全球最大的监视器网站，在未取得当事人同意就转址监视器，即使网站介绍强调不会侵犯私生活，只要回信就能删除连结，但律师说已经涉嫌妨害秘密，如果有人刻意窥探隐私，也有刑责。如果结果地跟行为地有一个在台湾的话，其实就会受处分。那所以如果说国人要去分享的话，可能还是要小心。去年刑事局已经查出网站架设在摩尔多瓦共和国，骇客疑似搜寻监视器 IP 位置，破解密码转址到自己网站供所有人阅览，可能还有广告盈利。国内一度多达上千只的监视器遭害，在保全业者架设防火墙阻挡，已经锐减到300多只，只是国外网站无法可管，还是有不少人居家隐私权挂在网路上。 TVB 新闻蔡明勋、陈韵涵新北市报道。